大家好，我是老孟。我这会儿正好是在菜场里面，突发奇想，带大家找一找藏在菜场里面的润肺小食材。秋冬季节到了，很多北方的宝宝都被又冷又干的空气搞得每天都是咳声不断。那这个时候呢，一些润肺的食材都是少不了的。刚好看到新鲜的百合，这种虽然又丑又贵，但它是原色的，不管是炒菜还是煲汤都非常的合适。不建议大家买这种雪白的，一看就是被大量漂白剂泡过的。我的润肺功能是很多父母都知道的，用它炖排骨汤又营养又好喝。西葫芦也有很好的止咳利尿的功效，这个是很多父母不知道的。萝卜绝对是秋季补身的重要食材，我比较喜欢这种水萝卜，因为它和青萝卜比起来，萝卜味儿更淡一些，孩子的接受度更高。找到鲜银耳啦，润肺炖品里可少不了它呢，一朵5块钱够炖2次。新鲜的马蹄也上市了，我们家小包子特别喜欢吃这个，不管是单煮、熬粥或者是做炖品，他都超级喜欢，所以每次一上市我就会买很多。虽然枇杷不是应季水果，但是看到了我还是会买一些，因为它的化痰效果的确还是不错的。差点把它忘了。现在呢，所有的食材都已经买回来了。今天呢，我就可以把这个润肺的汤品炖上了。等到小包子放学的时候，刚好汤也炖好了，我们就可以开启甜甜蜜蜜的润肺之旅啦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待命呢，没有事了，都是干货。别忘了关注哟。